反习反党，老登开讲。各位朋友好，见到你们格外亲，咱们都是娘家人。气球事件呢，间谍气球事件还在猛烈的发酵。美国国会400多票赞成，0票反对，通过了一个谴责中国的决议美国国会的决议，基本上定性中国是比苏联还危险的敌人，说中国比冷战时候的苏联还危险。所有的国会议员呢，同声谴责中共向美国释放间谍气球。这个间谍气球已经基本上终结了中美关系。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也有讲话，说呢，现在越来越多的迹象表明了这个气球就是一个间谍气球，说每个小时都有新的证据被发现因为他们还在打捞嘛，那个海底还有新的证物。气球的残骸还在海底正在陆续的打捞每个小时都有新的发现，新的证物出来。还发现呢，这个气球上有天线这个天线很厉害，说可以收集美国的通讯的这样一根天线大量的信息已经被传回了中国。关于这个气球的产地也现在越来越清楚了先有消息说呢，这个气球是中国科学院一个宇航探测研究院它中标了提供的这个气球宇航这个研究院呢，它下面还有一个分支机构是在株洲一个工厂生产的现在就是越挖越详细了挖出了这个气球的产地，而且美国还挖出来呢，这个气球是中国一个叫宇航侦察的这样一个气球舰队这支部队。这支部队呢是住在海南。军队系统的爆料渠道有新的消息，就是这次间谍气球事件呢，他们是成功的给习制造了难堪给习挖了一个大坑这次他们也很得意这次气球事件达到了几个目的第一个目的就是恶化中美关系，告诉美国人就是中国威胁是实实在在的气球都已经到美国领空了，这个威胁还不是实实在在的吗？彻底恶化了中美关系。第二个就是让美军将来介入台海增加了更多的正当性，巩固了美台关系。第三个作用让美国跟盟国对付中共就是整合的更加顺利。这次气球事件也勾起了很多国家的回忆，像日本曾经有过气球到过日本的领空还有中国的气球去东南亚，甚至有些气球现在就在中美洲、南美洲更便于美国整合盟友对付中共。美国借机呢，这次向40多个盟友通报这次气球事件。所以这次军方的爆料渠道说习近平这次真是哑巴吃黄连，有苦说不出。那我们侦察美国嘛，你有什么可指责我们的？军方以后也会不断的有这种行为不断的高级黑给习近平添堵，给习近平添乱。昨天发生的武汉示威事件仍然没有结果。原来说呢，官方会退让，不再降低医疗补助费，但是现在看呢，没有官方的结果出来。15号的游行示威肯定还会发生，中共不会马上妥协那么矛盾呢就会进一步激化。中共在官媒上开始为他们降低医药费补贴的决定呢进行辩解他辩解的那篇文章我也看到了说什么明面上、表面上似乎是减少了医药费补助账面上职工的医药费补助收入是减少了，但是如果你们去医院看病那么就是说你们会省钱可以从什么报销上给你们多报一点什么是从这个账上算你们会那个多得。但是中共就是在那里蒙人。针对官媒的这篇报道我看很多网友在下面跟帖都在骂一个是很多职工不去退休的这些职工不去医院看病，那收入不就减少了吗？我就减少了200多块，一年就是下来就是减少了2000多块钱的收入，差不多是1个月的工资了如果去医院的呢，说的提高的那个报销额度设置了很多障碍，很多药呢你还买不到根本也都是瞎掰中共的官媒的这个宣传无非就是让大家接受现状就不可能再给你们涨回去了。武汉的退休职工示威这个事情发生之后我详细在网上查了一下，了解了一下我也问了一些网友，这退休职工的医药补助费是怎么回事
啊，我原来以为就是政府发给大家的啊，后来很多知情的网友解释，我才知道啊，这笔钱呢不是政府发给退休职工的，是这些退休职工啊在工作的时候没退休的时候，是他们自己交的钱啊，他们单位给交了一部分，他们自己交了绝大部分，等到他们退休的时候呢，再返还给他们，是这样一笔钱。你政府有什么权利现在给减少啊？啊，这是一个保险约定行为，是这些职工退休前向保险公司交的钱啊，是给他们未来交的那个医药保险费啊。现在他们退休了，按照约定发给他们啊，这个不应该你政府出来给减少啊，你有什么权利拿走这笔钱呢？这笔钱不是政府福利啊，你政府没有权利去减少去给拿走。还有这次减少医药补贴的这个发放啊，我原来以为是只有武汉一地啊，只在武汉市发生。啊，所以武汉人呢起来闹啊，后来我才看到不是武汉啊，是全国的啊，都给减少了。这是包括西安的，你看这个照片都贴在这里。好多地方呢是去年11月份就开始了，就减少给职工发放这个医药补助。只是武汉人有血性啊，就不再忍耐了，起了抗议，起了示威。啊，武汉呢真不愧是辛亥革命的首义之地啊，武昌起义嘛。啊，看来武汉人真是有血性啊，起来抗争，维护自己的权益，啊，全国各地啊，我觉得也应该仿效啊，不要武汉人做成了这件事情，大家跟着沾光，啊，你们这也是被那个共产党搜刮走了这笔钱呐，你们应该走上街头，15号吧，啊，武汉人还要抗议，你们15号也应该起来走上街头，到你们本地市政府的门口去抗议。啊，这是自己的权益啊，为什么不去争啊？我们看视频的网友们呢，你们也要动员起来啊！如果你们不是退休职工的话，你们家里有退休职工啊，自己的父母也好，这个亲友也好啊，动员他们出去闹啊！叫什么？会哭的孩子有奶吃嘛，会闹的老人有钱花啊，这都一样的。这次降低医药补助啊，我以为是全国的退休人员都降低。啊，不是只降低职工的、工人的啊，不降低干部的和公务员的，啊，就是公务员退休，这些干部退休都不降低，你这个多不公平啊！啊，这中共就是明目张胆的啊，搞什么歧视低端啊，歧视咱们低端老百姓啊，搞阶层分化，搞区别对待。中共这样做呀，非常不公平啊，非常不合理。干部是人的，工人也是人的啊，干部为共产党奉献了，那这些工人不也辛苦了一辈子吗？啊，为什么干部的那个医疗补助就不减？啊，工人的这个医药补助就减了？你要说国家缺钱啊，大撒币啊，这个孝敬洋爹，孝敬黑爹，现在经济不好，你要减了，是干部一起减，大家共克时艰，共体时艰啊，这也行，这也说得过去啊。只减老百姓的，不减当官的，这哪有这个道理啊？这天理不容啊！这次涉及到医药补助啊，就是我一直想讲这个中外医疗的这个对比。中国的这个医疗啊，是全世界最黑暗、最不公平的一块。全世界200多个国家啊，不实行免费医疗的就10来个国家啊，就包括中国。中国还号称啊，世界第2大国、第2大经济大国，号称强国啊，确实世界上就仅有的那么几个不给公民免费医疗的国家，连印度都有啊，免费医疗的比中国穷多了吧？那俄罗斯早就有啊，就是外国游客进入俄罗斯啊，都是免费医疗的。而且最不公平的就是老百姓没有免费医疗，干部就有啊，干部一直是免费医疗的啊，那些退休干部、什么离休干部是100%免费医疗的啊，包括我老爹都在内，那100%啊，那离休老干部免费医疗。北京大学啊，有个李玲教授啊，一个女教授，她说的，我们的干部，特别是高级干部，他们享受的是免费医疗，因为他们的公费医疗体系啊，到司局级以上基本上就是全免费的啊，恰恰是他们中的一些人不愿意给老百姓免费医疗，也就是说，他们在享受着免费医疗，却不给老百姓免费医疗。蔡胜坤先生说呀，众所周知，在中国真正享受免费医疗的只有离退休官员。其他人员呢分不同等级，一般自谋生路的市民和企业职员的医药费报销的比例很低啊，退休人员呢只能享受有限的大病医保，导致许多人一场大病，一个家庭就变得一贫如洗。2021年呢，中国医疗卫生支出是75000多亿元啊，75000多亿，政府承担公共卫生支出是2万亿啊，只占27%。
政府承担的公共卫生支出呢，还大部分都用于公务人员啊、公职人员。新华社记者调查领导干部的职务消费时发现呢，一位退休省部级干部住一次院，花费竟高达300万元。而普通老百姓所占有的费用呢，一年都不到1000块钱。如此鲜明对比啊，足以说明卫生支出的制度不公。前卫生部副部长殷大奎啊，他就说过，中国每年投入的医疗费用中，80%都花在了党政干部身上。他举例说呢，2006年全国卫生的总费用约为7000亿，占 GDP 的5.6%，其中呢，政府投入的占17%，约1190亿元。这里面的80%，也就是952亿元，用在了850万党政干部身上，其他13亿人呢，只分到了20%，区的238亿元。大家可以看呢，网上有太多高干病房的那些照片啊。我原来在国内的时候，我也进过去看一个高干朋友进过高干病房啊，那里太奢华了啊，就是他们一整栋楼都是高干病房。就是比宾馆还豪华曾经有一个贪官是东北的吧，进了高干病房，跟那个高干病房的护士搞在一起，最后护士的女儿也来了，跟他也搞在一起，是个副省长。更多的老百姓是治不起病这花不起这个钱有多少这样的例子我们随便就可以听到在生活中所以我经常讲就是共产党是怎么反动的，我们老百姓是怎么被压榨的，在医疗这一块上，尤其是多么的不公平我们受到了什么样的盘剥压榨，什么样的歧视中共就是在中国这医疗服务有多么不到位，有多么不人道我们都不用举例子就是我们亲身体验过的，那还不够吗？我们大家都去过医院你们去体验过，你觉得那个医疗制度公平吗？什么事情都要先交钱，那没有钱的怎么办呢？没有那么多钱的怎么办呢？多少人伦惨剧都发生在医院呢。所以有人就说如果你对生活觉得不如意，你去医院看看吧。多少老婆躺在那儿没有钱治的，丈夫不得已就欠单子不能治了，老婆在那哭的，在那流泪的，有多少孩子看不起病的，像我原来讲过的呢，孩子抱出来放到路边，母亲给孩子磕头的，对不起，治不起的。还有更多的人就是干脆就不治了的，尤其是农村人农村的老人有病就不治了，就回家躺着去了，因为治了也是死你花那个钱干嘛呀？我刚刚看到的一个帖子就是这样的，一个中年人被查出有病，在医院转身就走别人问他是为什么不治他治有什么用治就是家破人亡，卖房子卖地，最后治也治不好，最后死完了，家也破了我不治了呢，家还能保得住房子也还能保得住，一点财产还能保得住，所以治它有什么用你说这个医疗都到这种地步了这不是医疗，这就是抢劫中国的医院，所以才有很多医院这个贴出什么了财源广进大发横财这样的春节，贴出这样的春联来。中共的医院不就是挣钱机器吗？跟工厂跟公司没有任何区别了，不是救死扶伤的地方了。如果中国人有血性就单就医疗制度这一条早就革命了这么歧视对待干部就可以不花钱他们就可以免费医疗他们的医药费就可以不减，医疗补贴就可以不减，只减老百姓的，老百姓去住院都要先交钱就这一条，老百姓就早就造反了这中国人就太能忍耐了。我来到国外这是20多年了，这深刻的感受到什么是社会主义国家，加拿大这种国家就是西方这些国家才是真正的社会主义国家不是说医疗免费，就是我们也要交医疗保险但是你低收入的你可以不交就等于一分钱不花你就可以看病我这个也是老病号，经常去医院，我这感受太深了刚来加拿大不久，得过一次阑尾炎出院的时候我印象太深了就是总是按中国习惯，我要掏出钱来，我要交一笔钱才能走一分钱不用交签字都不用签，那先生你可以回家了，护士就告诉我我都愣在那里了，为什么不要去缴款处就要交钱真是就是你穿上衣服就可以走了，换下了病号服你就可以回家了我的家属也曾经做过大手术，那真是在中国的可能是倾家荡产的大手术几十万的大手术，但是都是你治好了就可以回家了，那不用花钱的。而且他这里呢没有什么区别对待没有什么歧视低端，没有什么这个不同阶层的不同的医疗照顾，更没有什么高干病房没有那一说我们这里有一个挨着我们卑诗省有个阿尔伯塔省，他的那个原来有个省长
啊，他一个什么慢性病啊，因为这里就是慢性病啊，就排队治疗就比较慢啊，最后他没有办法了，只能是自己坐飞机去美国的私立医院去看了啊。就是你堂堂省长，你没有什么特权，那你也要排队啊。但是呢，就说你疾病大病也不用排队啊，你有什么疾病的救护车给你拉去到医院了，那也就立即就看了啊。慢性病那就没办法了，那这里就什么都慢，你就慢慢排，就是。但是它是公平的。啊，你不可能加塞儿，你不能说我找个人找关系，我就可以提前进去看啊。那这里也没有那种文化，制度上也不允许啊。你就等轮到你了，你自然就去看了啊。疾病了，当然你叫了救护车了，或者你自己被送到医院去了，那马上就看了，那就这样。我有一次去农场啊，冬天那个路滑遇到黑冰，发生车祸，很严重的车祸，那个车四脚朝天了，那个扎到悬崖下去了，完了马上直升飞机就来给我送到医院去了。啊，那个感受太深了啊！就是一架直升飞机可以为我一个人服务，我感触很深啊。当然那次我也没怎么样啊，那就很幸运的，医生都说我啊太幸运了，太 lucky 了，就是没什么事。但是我就非常感慨啊，我给一见飘尘，我通电话的时候我就说，哎呀，我说我这种坏人还值得用直升飞机来救吗？一见就说他这里不管你是什么，是好人坏人啊，只要你是人啊，他就要救你，他就要医治你。啊，这就是人道主义嘛，这就是中外的医疗的这个对比啊，一个是人道的啊，一个是中共那种专制的野蛮的，这种强烈的对比啊，真是值得大家去思考，让我们想啊，让我们去思索，为什么会有这种强烈的这种中外医疗的这种对比啊？就是哪一个政府拿人当人，哪一种政府拿人不当人啊？拿人不当人的这个政府，是不是我们要团结起来要推翻它？当然了，中共里头也有个别的良心官员啊。陕西曾经啊，就神木县呢，就曾经是2009年吧，就搞过一次全民的免费医疗啊，结果就非常成功啊。就是实际上政府不用拿太多的钱啊，全民就可以免费医疗、免费看病。这个实验就很成功，但是结果是什么呢？这个实验被上级政府、被陕西省委、被中央给叫停了。实行这个实验的那个县委书记就郭宝成，最后被撤职了，搞到人大去当闲职了啊。最后他自己都说，这个社会是容不得你做这种人道实验的。所以这些有人性的官员呢，这些有人性的措施，在这个社会里，在这个中共这个独裁社会里，行不通就走不通。只要对老百姓有利的啊，那中共就是不做啊，就怎么能搜刮老百姓、残害老百姓的，中共一定会做啊。这样一个独裁政权不灭亡的天理难容。又到欢乐环节了，现在中共又说要延迟退休啊，就是全国的这个职工啊，要推迟到65岁退休啊。现在是60岁嘛，要延迟到65岁退休啊。很多人呢就不满意啊，就是不想推迟退休。但是有网友说呀，有的人就70岁了啊，还不想退休，还要连任。大家都知道这个王八蛋是谁。好了，大家记住那句话啊，民心就是真相，民意就是力量。